民宅住户都睡了，一辆汽车直接倒退撞坏铁门，不是不小心，而是故意的。监视器看到一名男子指挥小客车把铁门撞凹，又对着透天厝楼上咆哮，声音大到吵醒睡梦中的邻居们。好像都冲撞撞铁门啊！你好，我不晓得是不是铁门啊，有人在叫叫什么名，我唔知啊。你个派啊！不止半夜来，早上七点多又来一次，一样用倒车的方式再次冲撞民宅铁门。闹事的车内至少有两个人。事发在台南永康区，对方几个小时之内上门两次，教训意味浓厚。无我有看警察有来啊。有来，看这边到什么样铁卷门整片坏掉，屋内庭院直接裸露，屋主相当的低调，对于惹了谁导致对方报复不肯向媒体多谈，但警方已经介入调查。本分局辖内一名黄姓民众与永康陈姓友人因言语发生口角，于今日凌晨驾车至永康区撞击陈姓友人住宅铁卷门。初步了解，陈姓屋主日前和一名黄姓员工因为要求对方回来工作，一言不合起口角，黄姓员工心生不满，故意开车撞铁门泄恨，两次大胆亲门踏户，警方立即在麻豆区找到了这名闹事的黄姓男子，进一步厘清双方的恩怨以及其他的涉案人士。 TVBS 新闻顾守昌台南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